孩子感冒后一直咳嗽这个症状，应该是让所有家长都特别心烦的。今天咱们就来聊聊怎么科学应对这个感冒后的小尾巴。首先，我们要换个角度来看待咳嗽。感冒后的咳嗽并不是坏事儿，它其实是身体的一种保护性反射。当感冒病毒攻击呼吸道后，气道黏膜会分泌很多痰液来粘附并清除这些病原体和坏死的细胞。咳嗽正是推动痰液排出的关键动力。所以，当感冒主要症状比如低烧、嗓子疼、流鼻涕等消失了，咳嗽却还在继续，这通常是呼吸道在完成最后的自我修复，而不是病情加重了。理解了这个原理，你就会明白为什么在感冒后期，医生不建议一咳嗽就急着用强力镇咳药。这就好比在清扫时按下了暂停键，反而可能让有害物质滞留在气道，延长恢复过程。所以我们需要给咳嗽一点时间，让它完成清理工作。那是不是咳嗽就都不用管了呢？当然不是，因为咳嗽剧烈可伴有恶心和呕吐，影响孩子休息和睡眠，甚至引起胸腹肌疼痛、肋骨骨折和咳嗽晕厥等严重后果。我们要区分咳嗽的类型，并提供针对性的措施。儿童咳嗽按咳嗽性质分类，根据有痰或无痰，分为湿性咳嗽和干性咳嗽。第一步，先观察，判断咳嗽的类型。你可以重点听孩子咳嗽的声音，并观察他的情况。如果咳嗽时声音发闷，伴有痰音，或者孩子能将痰咳出来，这多半是湿性咳嗽，意味着身体正在努力清理呼吸道。如果咳嗽声音清脆，没有痰音，感觉像是喉咙发痒刺激引起的，这通常是干性咳嗽，往往与气道黏膜受损后的敏感性增高有关。同时还要留意这些伴随症状，如果咳嗽伴随再次发烧、呼吸明显加快或者精神变差，这大概率提示出现了新的感染，比如肺炎，需要立即就医。第二步，根据不同类型采取不同的护理和干预策略。先说有痰的咳嗽，这种咳嗽咱们的目标不是把它压下去，而是帮助身体把痰排得更顺利。具体怎么做呢？第一，温开水是最好的帮手，让孩子少量多次的喝，这能直接稀释痰液，让它不那么粘稠，更容易被孩子咳出。第二，把家里的空气弄湿润一点，开加湿器，让湿度保持在 50% 到 60%， 或者洗个热水澡，让浴室充满蒸汽。孩子情况允许的话，在里面待大概10到15分钟，呼吸道会舒服很多，痰也更容易咳出。如果感冒期间孩子有明显黄痰伴咳嗽，或者查血白细胞明显升高，多认为合并了细菌感染，可以在医生指导下应用抗生素。经过前面的处理后，如果痰还是比较多又黏，孩子咳得很费力，痰出不来，这时候可以考虑在医生指导下使用化痰药物，例如盐酸氨溴索等儿童适用的剂型，让痰液变稀薄，更容易咳出来。但是2岁以下的儿童一般不建议常规使用祛痰药。如果有些家长想从根源上调理孩子的身体状态，中医的辩证思路一般会更有针对性，可以在感冒初期就参考用上中成药。如果孩子感冒后出现发热、不容易出汗、咳嗽、痰黄、咽红、肿痛等，这多属于风热感冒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可以选用具有疏散风热、清热止咳的儿童中成药，如小儿感冒宁合剂，其处方中的薄荷、桔梗、连翘等成分能够起到疏风清热止咳的作用。反之，如果孩子感冒后怕冷明显、发热轻、流清鼻涕、痰白清晰，则多属于风寒感冒，可以选用如小儿风寒感冒颗粒这类能疏风散寒的药物。再说说干性咳嗽，针对这种感冒后2到4周甚至更长时间没痰、喉咙发痒的咳嗽，多半是病毒导致的感染后咳嗽。我们的目标是降低气道敏感，缓解刺激。你需要避免让孩子吸到冷空气和油烟，晚上睡觉时保持卧室空气湿润。对于1岁以上的孩子，可以试试喂1小勺蜂蜜 2.5 毫升左右，或者蜂蜜冲温水都可以，可能有助于缓解夜间干咳。这种感染后咳嗽通常不需要专门用止咳药，一般持续2到4周会自行缓解，需要的是时间和一个温和的环境来让黏膜自我修复。但如果干咳剧烈，已经严重影响睡眠和生活，可以在医生指导下正规雾化吸入糖皮激素和支气管舒张剂。注意切勿自行给孩子使用成人的强力镇咳药。最后还要提醒您，如果孩子咳嗽持续超过4周都没有好转，或者出现任何呼吸急促又发热的迹象，必须及时就医，需要完善胸片、肺功能等等相关检查，排除咳嗽变异性哮喘、肺炎等疾病。这要寻求儿科医生的专业诊断。面对感冒后的咳嗽，多一点耐心观察和科学护理，我们就能更好的陪伴孩子度过这个恢复期。我是呼吸科李医生，若不是请下周诊呐。